先帮忙个修理东西，它是浴室里面的马桶以及联盟的挂钩坏的，所以我们来找材料。我都来百货行买材料，这边是算很便宜哦。今天买的是马桶冲水把手、落水瓶以及联盟的挂钩。材料买好了，下午我们就去维修了哦。今天要去哪里维修呢？我们去东门，这些材料才100多块。现在贵的不是材料，而是人工。所以我们如果会便宜的修缮的话，就可以省下一些钱，冬季甚至一些福利。开工。做好几年了，都生锈了，拿换一个新的吧。Nice。租找 GPS。